love Taiwan. Taiwan loves me. I will be Taiwanese when I grow up. 你能想象刚才的画面、音效、配乐全部都是由同一个 AI 工具生成的吗？这是数位时代抢先体验的 Google 最新的生成式 AI 影片工具 Veo 3。这个被人认为能颠覆业界的工具，真的有那么厉害吗？就让我们一起来看看。This AI world is truly wonderful. 我看 AI 的棋力越来越强了。对呀、其实我觉得 AI 对我们来说是一个辅助的工具，可以帮助我们更有效率。目前 Veo 3已经于7月3号在台湾上线。如果你是 Google AI Pro 方案的用户，现在已经可以享受到这项服务。但是目前有生成次数上的限制，影片的生成规格也只有固定的横式16:9。Would you like to try VO3? Leave a comment and let us know.